风云再起，随遇争锋。是火山，有火山。然后这些也都是我的吗？对，这些都是。好的，这些是我又补了一些货啊，昨天玩的不过瘾。然后这些都是我昨天晚上没有放完的。一个一个放，你放在后面。玩了这一次，把十几年没有放的烟花，今天都放完了。关注曹小盼，不花又往前。Hello， 各位股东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最会花钱的董事长曹小盼。上一回视频说到，我来到了全世界的烟花之乡湖南浏阳，然后呢买了20000块钱的烟花，结果呢放了整整一个晚上，还剩下这么多烟花都没有放。这些烟花都是我从来没有见过的各种各样新奇的烟花。那今天我们继续放第一个，先玩这个吧，航空导弹。昨天想放了，但没来得及放。好。哦，这个就是我们小时候经常玩的喷花，不过还蛮好看的。还有啊，没卡住。靠，这个烟花真持久啊！第二个啊，来个苍蝇猴。哇！靠，穿云箭啊！第二个啊，来个小猪佩奇，不过看着有点诡异啊，旋转的小猪佩奇。来个超级震撼的啊，火山喷发，500块钱一盒啊，别眨眼哦。500块钱就没了，就这么点啊？这500块钱也太不震撼了。来个迫击炮，这个据说很震撼。我靠，这是迫击炮，这是加特林吧？哎，我想试一下4个一起放什么效果啊？来，你跟我一起点吧。哇！一起来看流星雨。左边第二个可能是过度了啊，过度了，有点不太行。这叫做风云再起啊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
这个是火还是光啊？我天哪，是火啊！100多块钱就这么没了，几秒钟，100多块钱就变成一个烧烂的废纸壳子了。这个是一个手持的啊，看看什么效果。哇，风火轮啊！我靠，这你头皮屑吧，撒了一地呀、啊！你头皮屑撒了一地啊！你有这么多头皮屑，你应该高兴才对。好了啊，就这样，还挺好玩的啊。这个是一个火箭的模型啊，叫做舞曲，看看什么效果。哇！什么呀，吓死啊，吓崽了。我天哪，密集恐惧症我都犯了。直接点这个纸就可以了，不要隐性啊。这个叫玩转潮流是吧？哟，哎呀，我靠，这个比那个烟花告诉你好玩多了呀。哇，这个可以啊，这比那个烟花告诉你要持久啊。这个叫做舞动精灵啊，这个也蛮贵的，贵的烟花应该都好看。哇，还有紫色的火，绿色的火。扫地机吧，这把地给扫干净了。不行了，这里还有好多烟花呢，我想试试10个10个的放，看看什么效果。主要是太多了烟花，终于可以烟花自由了。10个不一样的烟花。10个一起点啊，看看这个场面震撼不震撼。来哥你帮我洗点吧。好的。哇。好看吗各位股东们？马上就要过年了，你们都回家了吗？如果没有回家的话，那就让这些每日烟花陪着你们过春节吧。然后在新的一年里，祝大家牛气冲天！奥利给！哎，快乐的时间总是过得那么短暂啊，转眼间又是深夜了。然后呢，今天就不录了吧，地上一地的都是纸屑，等会儿还要收拾半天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话，记得帮我点赞评论，就帮我点个免费的关注。那这期视频呢，我是曹派，今天你白欢喜了，妈。